四大发明吗？哎、朋友们看这个演员啊，脑子里除了水还真有点知识。哎、你脑子进水了，什么叫除了水还有点知识？那我再问你，知道这不用骄傲啊，我没骄傲。我问问你，咱们祖国网友总结的新四大发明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知道。你知道？那咋问？问不住。那你说说。网友总结的啊，得快快快，知道不知道？直播，喊麦，小龙虾。兄弟，对错搁一边啊！啊，你这是仨呀？小龙虾两吃。你出去。怎么的了？你不要站在这个舞台上了，好吗？怎么不对？那不对呀！网友总结了吗？那不对呀！那对吗？那四大发明，小龙，我看应该把你俩吃了。我找你了。什么呀？这胡说！我说这不对，不对，你知道吗？我当然知道了。你来个对的。我这么年轻，这么有才，哟，这么 fashion， 这么博学，这么话多，讨厌呢，你真是的，不是你知道，咱就说对吗？新四大发明啊，高铁。网购，移动支付，还有共享单车，对吗？这倒是对不对？不是，哎，你看，谁喊的对呀？人家朋友们都认可呀。刚都喊对，你们怎么不说呢？四大发明，还小龙虾猜粮吃呢，还充数了。你找随便找四个词儿，你就说来四大发明的，你别光说来能解释吗？当然，详细给我们介绍，说得出来就能解释得出来，行吗？首先说高铁。高铁得说咱们国家自主研发的高铁，说咱自己高速铁路，它快呀，对呀，快呀，它按每小时计算，咱们这个复兴号是每小时400多米，还没轮椅快了呢，每小时400多米，你别上去了，我目送你走就完了，你好讨厌呢，什么叫好讨厌啊？每小时400多千米，你说400多公里不就完了吗？哎，还怨我了是吗？400多公里对不对啊？这个对啊，这个高铁连接了我们祖国的大江南北啊，而且来说这个高铁不但咱们中国人觉得好，就连国际友人都对咱们的高铁赞不绝口，是吗？高铁啊，已经成为了咱们国家一张外交的名片，让中国举世瞩目，而且我们还在帮着别的国家建造我们中国自主研发的高铁，让世界见证什么是真正的中国速度。哎呀，你瞧，现在老外的眼里是个 Made in China， 那就是两个词的评语。哪俩词 ？China， Good， 哎哥，高铁好。不，这高铁确实是好，是吧？咱坐起来确实是方便了。哎，不但坐起来方便，买票也方便呀。买票方便啊？过去买票，买火车票，咱得去窗口买吧。对呀，去火车站买吧。那是啊，你赶上那个忙的日子，一排排一宿队，那是春运了，是这意思吗？对呀，现在根本用不着，现在手机移动支付解决了。这倒是，年轻人还就喜欢这个移动支付。你这话说，不光年轻人，我奶奶啊，今年80多岁了，八十多岁了。那天我看见她，我说奶奶，您拿个篮子，拿个手机，干嘛去？对，买菜。买菜怎么不拿钱包啊？对呀，你得拿钱呢。我奶奶说的好啊。说什么呀？现在买菜花钱太 low 了。太 low 了。我们呀，现在扫一下那个马赛克就行了。您等会儿吧，奶奶，您过来吧。您扫马赛克不行。怎么着？您扫的那叫二维码。要什么啊？二维码。扫什么并不重要。你这句话学的你奶奶是吗？关键是啊，这个扫完这个二维码，没有牙说不清楚啊。行，反正就扫这东西啊，扫完了以后那个菜就跟不要钱似的，方便了。哎呦，节省了我们老年人很多的业余时间呐。哎，不是，奶奶，您今年都80了，您节省时间干嘛呀？干嘛？尬舞，停！打住！不是，您注意点，您这腰啊！没事。奶奶，您80了。您跳这个？怎么
怎么了？前卫。哎，这还前卫啊？广场舞人家跳这个。怎么了？不是您，您听得懂吗？听得懂啊。人家唱的什么您知道吗？不是唱的，大哥，你家有400斤鸭吗？送到巴拿马吗？人家唱的是这个吗？你听啊。大哥，你家上路快去呀，买什么的不能不。干啥？哎呀呀！这大赵子，来来来，哎来，哎呀呀呀呀，这奶呀！不，奶奶您过来吧，您过来。这奶奶腰是真好啊，您这个。哎，也不行了。哎，这您老这么跳是不行，咋的事儿啊？怎么样，我奶奶也能移动支付？啊，这倒是，这关键是这个移动支付很方便啊。对，倒是方便了，方便了咱们的出行还有咱们的生活。那当然了。哎，说到这个出行啊，咱们今年推出的这个共享单车，也是从方方面面丰富着我们的生活呀。这倒是、我跟你这么说，我决定了啊。那、你干嘛？我结婚那天干嘛？不要给我找豪车。不，我答应你，你不要给我找豪车，我就骑共享单车接我媳妇儿啊。哎呀，你说以后我们俩要是有了孩子。我们俩孩子是叫张摩拜好呢，还是叫张小黄好呢？叫张行行。哎呀，何以解忧呢？唯有网购。上网买点东西，舒缓一下心情。哎，啊，自从有了网购，我获得了我人生当中的两大成功。哪两大成功？登录成功，支付成功。您这也叫成功？成功的代表，咱有车呀。您也有车？购物车呀。您那叫什么车呀？通过这个买东西啊，通过网购，我也找到了我人生当中最大的不足。什么不足？余额不足。你就说说上网购物的经历。咱就拿这个双十一购物狂欢节来说吧。哎，对呀、双十一啊，每次双十一过后啊，我都想吃一点清淡的东西。哎，你想吃什么呀？土。哎，嗨，哎呀！但是你当这个土摆在桌子上的时候，我发现我没有手拿筷子，手呢剁了。剁手党，别闹！现在我们都叫维纳斯。维纳斯也网购了。维纳斯剁手根本不赖他。怎么呢？网上东西太全了。是吗？哎，我总结这个啊，在座的各位您都网购过，您看我总结的全面不全面？你说说。网上，您想买东西，没有网上买不着的，只有您想不到的，买到家里你挨个看吧。怎么样？哪个都是用不着的。哎，嗨，都是用不着的。不，网上卖那都用不着。不，人家网上卖的咱都用不着，大部分都用不着。不可能，人家既然卖了，咱肯定就是需要的。你这话说，咱不需要，人家卖它干嘛？说的太绝对了。人家卖，咱就有用。网上卖的你一定有用吗？那肯定有用啊。网上卖那个铁拐李的拐，你有用吗？铁拐李的拐，用着吗？不是用不着，不能用。我用了，他用啥呢？你用得着吗？用不着。这换点别的行吗？用不着啊。这用不着。哎，你换个别的。网上啊，有卖这个潘金莲喂武大郎喝药那个碗，你用得着吗？怎么挑出来的这东西？你有用吗？我没用。有用吗？我没用。你是没用啊。你媳妇儿有用啊。对，我是武大郎。这大郎，大郎，哪儿的事儿？我用不着，我们两口子都用不着，都用不着吧？都用不着。他网上卖不见得用得着。你还有啊？网上卖那个著名好莱坞喜剧影星杰森斯坦森健身用过的哑铃，你有用吗？我怎么知道是杰森斯坦森的？里边有照片啊！里边有一张他和蔡明的合影。郭达呀。这是卖家开的一个小玩笑啊。对，这就是告诉你，让你足不出户就逛遍全球最大的百货商场啊。这是最简单的生活方式。我们祖国的新四大发明已经从方方面面在改变着我们的生活。是吗？让一个崛起的中国以新的姿态展现在世界的面前。嘿，这么跟你说，现在国外有什么咱们中国就有什么。国外有推特，中国有微博呀。国外有 Facebook， 中国有朋友圈。国外有奔驰 smart， 中国有双环小贵族。国外有牛排蛋挞。中国有砂锅烤串啊。国外有芝士披萨。中国有煎饼果子。国外有 Moran Five 杰克逊 Honey。 中国有开心麻花宋小宝损塞。嘿，
你这还真是国外有什么咱中国就有什么呀。我告诉你，我们的祖国现在已经成为了时代脚步的领跑者。是吗？看今天、全国人民把经济搞，我们的日子越过越美好，社会主义核心价值观是法宝，四个意识要记牢，让我们把中国梦的旗帜高举起，展翅腾飞，鹏程万里。